真的很累，其实有时候真的是很怕自己累倒了，真的有时候心里还是要乐观一点。家里有那么辛苦，还要打零工啊，带个小孩子上下学啊，一切都在家里面都看老婆一个人，真的很辛苦，感谢他，真的。不怨天尤人，也不怨恨命运啊，就自己坚强。人家说苦会苦一阵子，不会永远一辈子都那么辛苦。小孩子长大了，或许会比较轻松。再怎样，再辛苦再累，我们要撑。为了孩子。